Hello，大家好。这一盆蝴蝶兰之前跟大家分享过，就是那一盆它的花芽一直往下长的那一盆花。现在3个多星期已经过去了，它的花芽还是一直往下长。自从发现了它的花芽往下长之后，就一直把它放在向着太阳光比较强烈的窗边，期待它在强光的影响下，它会往上长，或者是改变它生长的方向。但是看来这一个花芽它比较任性，可能也是想探讨一下往下长会有什么结果吧。除了这个方法之外，也没有其他的方法可以令它往上涨了。既然那样子，就顺其自然吧，让它自己喜欢往哪一个方向走就往哪一个方向吧。3个星期过去之后，不论这个花芽或者是这些根都长了一圈，这些根长得非常的快。现在趁这个机会来说一下这些兰花的根。之前有网友咨询过，这些根长到杯子外面，要不要把它们剪掉？蝴蝶兰是附生兰，它的根都是气根。兰花的根在空气里面，它也可以吸收空气的养分，提供给兰花的营养。所以，如果兰花的根长在杯子外面，也不需要把它剪掉。健康的根通常都是绿色、灰白色或者是白色，它的颜色就根据浇水的情况来决定的。如果刚浇完水的时候，它的根肯定是绿色。灰白色或者是白色呢，就表示它已经开始干了，就需要浇水了。这些长在植料上面的根，需不需要用植料把它掩盖起来呢？我通常都是任它自己自由发展。如果你认为这样子不是太美观的话，也可以用一些陶粒把它盖起来。如果你不喜欢它长在杯子外面的话，想这些根都往杯子里面长的话呢，我之前也做过一个视频，非常的简单，就用一个小石头轻轻的把这个根压住，它就会往下长了，不需要用陶粒把它掩盖起来。还有另外一个方法。想这些根乖乖的往杯子里面长的话呢，就是把根附近周围的几片陶粒掏出来，留出了一个空间，这些根就会往下长了。左看右看，这个花芽往下长得津津有味，看样子它真的是不想往上长了。有很多网友问过我这个问题，到底兰花需要几天才给它浇水？是不是每隔1个星期就给它浇一次水？其实我们浇水是根据兰花需要才浇水的，不是一个特定的时间，每个人的地区的天气不一样。浇水一定要根据兰花的根的情况来决定什么时候浇水。当你看见兰花的根还是绿色的时候，就说明它还非常饱满，水分还非常的充足，就不需要浇水。如果根已经开始灰白或者是白色，摸着也非常干、非常硬的时候，就需要浇水了。
灰白色的根泡完水或者是浇完水之后，它就马上会变成翠绿色。这就说明它的水分已经到位了。想了解这一棵蝴蝶兰是不是健康，我们除了看叶子之外，最主要的还是要检查它的根。如果它的根出现腐烂或者是变黑色的话呢，它这一棵兰花就肯定有问题了。它有问题一定是根出现问题，然后才到叶子。所以我们平常种蝴蝶兰最好是用一个透明的盆子来种植，这样子比较容易观察它的根的生长情况。用一个透明的杯子来种植蝴蝶兰还有另外一个好处，就是如果根暴露在太阳光底下面，根也会做光合作用，吸收更多的营养提供给这一棵兰花。如果我们把根全部用植料埋起来，或者是用一个黑色其他颜色的盆子来种植，根就不能够见到阳光，也不能进行光合作用了。只有叶子才能进行光合作用，所以呢，就会影响到这一棵兰花的生长。单单靠叶子来进行光合作用，然后这一棵兰花可能就会长得慢一些。有的时候发现兰花的根突然就不生长了，特别是在它长花芽或者是开花的时间，因为所有的能量都提供给了花朵，所以有的时候我们看见这些根尖突然就变白了，没有这个粉嫩粉嫩或者是翠绿色的颜色，这个时候它的养分都是供给了花朵，根就没有那么积极的生长。根养好了，兰花自然就健康了，开出来的花就更加漂亮。能让这些根长得健康，最主要是两点。第一是浇水，不要浇太多的水，但是也要保持它的湿润的程度。第二就是空气流通，良好的通风环境是确保根不会腐烂的首要条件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，祝大家养兰愉快，拜拜。